西來義院由本國法師建於1946年，作為僧侶修道嘅道場。佢位於大嶼山嘅姜山，鄰近觀音山。而寺院位置坐東南向西北，符合下元八運嘅風水寶地，旺坐旺向。西面三水匯聚，前方左青龍，右白虎，堪稱富甲三代嘅風水寶地。而呢度遠望珠江海口，海天一色，賴為海口藏珠。寺院外有涼亭、水池，庭院翠綠，鳥語花香。而西來義三個字係嚟自達摩祖師西來中國弘揚佛法嘅意思。而佛殿裏面莊嚴肅穆，供奉住千手觀音、無量壽佛、地藏菩薩等等，栩栩如生。呢度亦都係安放先人嘅好地方，先人長居於此，可以福澤後人。而呢邊鳥語花香嘅環境，能夠帶俾人一種祥和寧靜、與世隔絕、世外桃源嘅感覺。